Hello，各位自康粉丝大家好。那今天就要想跟大家分享的是新手糖友在控糖上的注意事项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要认识自己的血糖药物是什么。那其实除了知道基准之外，也要知道副作用。那如果药物更多的问题，都可以再跟医师做讨论，切勿自行停药。那第二点就是饮食的调整。其实糖尿病饮食跟一般人的饮食是一样，都是均衡的饮食，但是可能要注意我们分量的摄取，尤其是糖类的食物。那如果真的不知道饮食怎么代换，一定要咨询你的营养师来做一个正确知识的学习。第三点，会建议新手糖友要购买一个血糖机，在家做自我血糖的量测，这样你才会知道你目前的服用的药物以及饮食的调整是否有效。第四点呢，就是我们要知道量测血糖的数值的意义。我建议就是想到就量，还是要有规则性的量测。目前比较强调是建议做配对血糖的量测，可以量同一餐的餐前餐后，这样可以明确的知道我们目前的饮食跟药物对血糖的影响。第五点也是很重要，就是我们要知道低血糖该如何处理。我们在控糖过程中，如果在饮食跟药物上没有搭配好，有可能就会发生低血糖的状况，可能会有饥饿不舒服的症状。那当发生低血糖的时候，大家不用太担心，其实只要立刻的补充15克的含糖食物，像是一罐养乐多或者3片饼干，那就可以让你血糖回升。那记得这时候也要搭配血糖的量测，才可以更确保我目前的处理方法是否正确。那综合以上几点，糖友们要找到适合自己的诊所。那像是有符合供照网资格以及健促机构，或是目前自康所推出的糖尿病好诊所，那都是有提供完整照护的一个医疗院所。那对糖友来讲，在整体的糖尿病照护上会更完善哦。那以上是新手糖友要注意的六大点事项，提供给大家参考。那如果更多的问题想要询问，也可以在下方做留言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